老公出轨了，背着我转移财产。婆婆嘲笑我，没本事留住男人，怪谁？公公小三准备上位，到家里来挑衅婆婆。我喝着咖啡，戏谑地说，没本事留住男人，怪谁？后面我才发现，这一家人玩得还真花呀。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我和闺蜜在商场逛街，路过一家餐厅，闺蜜难以置信地将我拉到了一边。透过落地窗，我老公沈清晨正与一个女人举杯干杯。那个女人扎着高马尾，穿着得体的小洋装，举止间全是娇俏，和我完全就是两类人。沈清晨推过去一个华贵的礼盒，女人激动地打开它，是法国一对天使项链，以天使的翅膀为设计元素，象征年轻、自由和飞翔，也寓意温柔的呵护。就在前不久，我不过是在专柜多看了一眼，第二天它便出现在我面前。收到的时候，我心里满是幸福。可如今脖子上的同款，却让我的婚姻成为一个彻头彻尾的笑话。女人笑着伸出脖子，沈清晨笑着拿出项链，绕到她的身后，为她轻轻戴上，目光温柔缠绵，一如那天他给我戴上项链的模样。心里有种窒息感在蔓延。沈清晨顺势将头埋入女人脖颈之间，在女人的耳朵上轻咬了一下。这是在人前我们从来没有的亲密。难过好像到达顶端的时候，便没有那么难过了。我拉住了想要进去暴打渣男贱女的闺蜜，想要看看他们到底会进行到哪一步。我和闺蜜一路尾随，直到看见两人走进一家5星级酒店。我坐在车里，一时无言。闺蜜却一脸抱歉地开口：“暖暖，对不起，如果不是我，他们也不会认识。”佩佩，别这样，和你没有关系。如果沈清晨不想出轨，谁来也没有用。是的，那个女人我们都认识。我闺蜜苏佩佩同父异母的妹妹，在我1个月前的生日宴上，两人才认识，如今却滚在了一起。但让我如何也想不明白，这个苏家不缺钱，为什么甘心当小三？不过一个男人而已。当初爱他的时候，我如何将他捧上来，如今就能让他如何滚下去？刚认识沈清晨的时候，他是一个典型的凤凰男。我家虽不是大富大贵之家，但家里靠做生意起家，100-200万的投资还是能拿得出来。当初看上他什么了？或许是他的理想抱负和我一拍即合的商业眼光，或许是他的体贴入微，那张帅到惨绝人寰的脸总是对我一人温柔的笑。刚创业的时候，我们一起睡公司，一起吃泡面，每天累得像狗一样。只因为我家里不同意我们的婚事，最后的妥协方式是我们在2年里面将200万翻10倍。最终我们双双登上时尚周刊，暖清设计在服装设计行业里面脱颖而出。如今的暖清已经是市值10几亿的上市集团。婚礼时的誓言还宛如昨日，一切都已经支离破碎。有些事情私家侦探做不得，狗仔做起来却可以得心应手。我拿起手机拨通了一个许久不曾联系的电话。3天，我需要沈清晨的花边新闻家喻户晓。好的，程姐。暖暖，闹这么大，你的集团运营不会出现问题吗？暖清毕竟也是你的心血。佩佩有些担心地问，但我看向他的时候，不知道为什么总感觉在他的眼神里面闪烁着一些我看不懂的情绪。我笑道：“你都说了是我的暖清，又如何会出现问题？”果不其然，女人为了一个男人放弃自己的事业，就是一切不幸的开始。所幸现在也还不晚。和佩佩分开，
我才踏进家门，婆婆便阴沉着脸在沙发上坐着。当初暖清走上正轨，我们结婚不到1个月，沈清晨便提议说想接老家的父母来同住。我本想着也是该给老人尽孝，也就没有多说什么。我离开集团，在家里安心备孕的时候，婆婆便开始对我百般刁难，将家里的保姆辞退，说她儿子赚钱不容易，洗衣做饭、伺候公婆这种事情理应是为人儿媳的基本，不应该假以人手。当时想着，如果我们闹起来，最难受的还是沈清晨。我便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尽量不和他起冲突。如今看到他那一副脸孔，直接无视。怎么？现在回家连妈都不喊了？还有没有家教？我打算直接回房间。如今还有一场硬仗要打，不想理会他。可他却开始不依不挠。你就狂吧，我看你还能狂个几天。这么多年了，就是一个不会下蛋的母鸡。我气势一凝，朝他看去。你是不是知道什么？我什么都不知道，即使有什么，也是你自己留不住男人，怪谁？他哼唧唧地起身，嘴里嘟囔着莫名其妙，朝自己的房间走去。看着他落荒而逃的背影，我直接气笑了。感情沈清晨出轨，这家里就我一个人被蒙在鼓里。很好，晚上沈清晨回来，从后面抱着了我，暧昧的气息吐在我的脖颈之间，恶心的感觉，大脑还没有做出反应，身体直接躲开。感觉他愣了一下。老婆，我洗澡了。他有些委屈地说着。从我们在一起，他便知道我有洁癖，晚上不洗澡不能上床睡觉。而此时他身上是家里沐浴露的味道，可洗发水却不是。我今天逛街累了，早点休息吗？微黄的夜灯下，我看见他眼眸中松了一口气。果然，对于男人来说，出轨越是心虚，回到家里在床上便越是卖力。可是我真的嫌脏。第二天醒来，身边已经没有沈清晨，客厅里也只有婆婆的身影。张婶将我的早餐放好，我才喝了一口牛奶，一个风韵犹存的女人闯了进来。对不起，夫人，我拦不住这位女士。我抬手示意女佣先下去。还是儿媳妇有眼力劲儿。儿媳妇，我看着眼前这个看上去40左右，却依旧明艳的女人。原来公公喜欢这一卦，原来出轨是遗传。女人走到婆婆面前坐下，扬起自己的右手，无名指上的钻戒亮得晃眼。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沈宁的未婚妻，想来过不了几日，她应该就会和你提离婚。我提前来参观一下以后生活的地方，想来姐姐应该不会介意吧。婆婆的脸色沉了下来，那样泼辣的她居然没有回嘴。我端着咖啡准备回房间，却不曾想婆婆向我投来求救的目光。我饶有兴趣地对她无声说了一句：自己留不住男人，怪谁？婆婆脸色更白了一些，想来她也听懂了。天道恢恢，有些报应来得又快又急。女人见婆婆不接话，可能也是觉得无趣，站起身准备离开。走到门口的时候，突然回头。对了，想来今天晚上沈宁不会回来了，可怜姐姐要独守空房了。看着女人离开的背影和婆婆弯下脊梁的背，第一次发现小三可以当得如此猖狂，也是第一次觉得婆婆也是一个可怜的女人。夜幕降临，今天晚上不止公公没有回来，我也收到沈清晨的电话，说今天晚上有应酬。如此甚好，如今我隐忍不发的唯一目的就是抓住更多的把柄。路过婆婆房间的时候，发现她的门并没有关，透过门缝看到她一抽一抽的背影，抽泣的声音也隐隐传来。
一时间觉得和自己和他同病相怜，罢了，都是女人，何苦为难女人？我走到他的背后，轻轻地拍了拍他的背。如果有需要，我可以帮你找最好的律师。他看了我一眼，眼泪掉得更加汹涌。他为什么这样对我？我16岁就跟着他，为他忙前忙后，生儿育女，照顾公婆，直到清晨有了出息，才能享几天福，这是我应得的。如今靠着清晨有几个钱，居然也学会在外面包小三，他居然还要和我离婚。对不起，暖暖，我不该那样对你，只是我也是从儿媳妇被婆婆拿捏过来的，就想在儿媳妇面前摆婆婆的谱，对不起。暖暖，你帮帮我好吗？男人出轨就应该付出代价。我当着婆婆的面给私家侦探打了电话，让他们顺便再查查我的公公。婆婆最终哭累了，沉沉地睡去。回到自己的房间，狗仔打来电话：程姐，拍到一些有趣的东西，明天见一面吗？想来你应该会满意。好，明天3点，老地方见。明天之后舆论出来，我便可以顺手插入公司，一点一点地将属于自己的东西拿回来。突然，手机传来提示音，打开之后，备注为老公的微信发来一张图片。图片之中，苏佩佩的表妹和沈清晨女上男下，单单一张照片便可以让人脑补出所有激战的画面。我不由地轻笑，这女人可谓是为了上位无所不用其极。截图保存，既然沈清晨你找了一个猪队友，不用都对不起你。退出查看界面，显示图片已经被撤回。我想今晚会有一个好梦。第二天一早，我被人从被子里面拽出来，还不等我发起床气，便被一耳光打在脸上。一时间我知道了什么叫做瞬间清醒加懵逼。看到眼前愤怒的公公，以及在他身后躲闪的婆婆，事情的大概我也就猜得8、9不离十了。公公开始破口大骂，哪家儿媳妇像你这样，整天像个祖宗就算了，现在还怂恿婆婆和公公离婚。我没有理会公公，目光看向一旁的沈清晨，却见他满眼的失望。公公还在继续，是个男人，哪有不偷腥的？外面的都是逢场作戏，家里的始终是家里的。听到偷腥2个字，我看向沈清晨，她先是心虚地避开我的目光，随后对婆婆说：妈，您别和暖暖一起胡闹，总归你和爸夫妻几10年，爸还是会有分寸的。我无比怀疑这句话是想说给我听。我冷笑地开口：说完了吗？说完了就出去。公公暴怒，反了天了，沈清晨，今天你不休了个女人，就不要认我这个爸。沈清晨居然没有开口，反而试探地看了我一眼。我淡然开口：好呀，求之不得，不过你问一下你儿子，他敢吗？公公指着我骂了半天，最后在沈清晨和婆婆的安抚之下离开了我的房间。被这样一闹，睡觉是没心情了，也不想再和这一家人虚与委蛇。起身收拾一下，出门。一上午看着满满的购物收获，果然无论男人还是女人，只要有钱就不会有悲伤，如果有那就是钱不够多。按照约定的时间，我走进咖啡馆，在记忆中的位置上，小李已经坐在位置上。程姐，多年不用我了，再次见面居然是调查自己老公。认识小李的时候，他正被人围堵在巷子里，眼看躲不过一顿毒打，是我救了他，我们便也算得上过命的交情。打拼的时候，许多关于竞争对手的负面舆论都是他经手放出去。少贫嘴，说说收获。程姐，可要有心理准备呀，这沈总可真算是没有闲着。
拿过小黎给的照片。2天时间，沈清晨居然和6个不同的女人进了酒店。看到最后一张照片，我有些愣神。地点不是在酒店门口，而是在一家咖啡厅。沈清晨和苏佩佩亲到了一起。苏佩佩，事情好像越来越有趣了，发出去吧。连带着这张。小李接过我打印出来的照片，正是昨天收到的激情照。我靠，这么劲爆的吗？明天头条实锤了呀！小李拿着照片兴奋地离开，去安排了。而我端起咖啡喝了一口，看着窗外川流不息的车流，有些事情如何也想不明白。沈清晨他凭什么觉得可以赢我？因为公司是我家里出资，所以公司股权一直都是我70%，他30%。后来拿出30%融资，我占50%，他20%。他能稳坐在董事长位置上，是因为我的默认。在感情上，我们也是从校园走到婚纱，10几年的感情，他真的毫不在意。想不明白就不想了，起身准备离开，手机铃声响起。程总、沈总在转移资金，具体的情况我已经整理成文档，发在了您的邮箱。打电话来的人是沈清晨现在的秘书，被沈清晨视为自己心腹的人。可许秘书从一开始就是我的人呀。我坐在车上，点开了许秘书发过来的邮件。该说不说，沈清晨还算有些头脑，知道即使他将暖清剩余的股份全部收到手，也不能占多少便宜，就直接成立一个合作公司，用董事长的职位便利，签了不少的空头合同，变相转移资产。如果不是因为许秘书是我的人，这次还真得吃哑巴亏。即使是这样，也已经被他转走300多万。不过无伤大雅。手机弹出来消息，是私家侦探那边说有发现，希望我可以过去面谈。看着私家侦探的大门，平淡的日子过久了，这样一波三折的一天还真是少见。程总，这次任务可不简单呀。一般的消息想来，您也用不到我们。推到我面前的照片，2男1女，男的都戴着全脸面具，只剩眼睛。女人的面具不仅没挡住什么，反而更多了几分妩媚。这是一个会员制会所，供有钱人玩乐的地方。我们光是入场券就花了20万。照片中的2个男人，一个是您的公公，一个是您的丈夫。里面多数人都会选择变声器，我想2位应该没有认出来对方。我们还发现他们2人的介绍人都是苏佩佩，您的闺蜜。准确地说，苏佩佩和这家会所背后的老板都有一定的联系。这一家人还真是玩得花呀，不得感叹，这2父子的遗传基因真强大。幸好我和沈清晨还没有孩子。除此之外，我们还发现沈清晨和沈老爷子分别有一个固定的情人。他将2份资料推到我的面前，上面一个是苏佩佩的妹妹，另外一个是那天到家里挑衅婆婆的女人。这倒没有什么好意外，她们是母女，草，一种植物，并且沈清晨和沈老爷子都和苏佩佩出现在酒店过。这是全世界只有沈清晨父子俩，2个男人了。苏佩佩可劲的霍霍，这真的是离谱他妈给离谱开门，离谱到家了。我将一张银行卡推到他面前，辛苦了，这里面有200万，事情先到这里吧，有需要我会给你来电话。说完，我起身带着证据准备离开。程总，爽快，免费再给您一个消息，沈清晨在查你。我转身，哦，那你们查到什么了？程总深不可测。我轻轻点头离去。深不可测。我疲惫地坐回车上，
不过就是私家侦探对我表示忠心而已。一直以来，我只不过从始至终都清楚自己想要的是什么而已。喜欢沈清晨的时候，为了他可以对抗父母，功成名就，可以为了他退居二线，喝下午茶，养花，做瑜伽。如今不爱了，似乎真的没有什么好留恋。可能一开始我便已经开始防范他了。毕竟当年暖清起家依靠的都是我的作品，而这些年在服装设计上，我从来没有松懈过。看着照片上露骨的男人，居然想不起来一分的爱意。将照片拍下来发给小李，附带了刚才知道的消息，想来明天会很热闹。车窗外夕阳染红了半边的天，或许我从来都只是爱自己而已。一夜无话，我伴着晨曦醒来，有些兴奋地拿起手机。知名设计公司董事长沈某疑似劈腿多人，震惊。沈某与一对姐妹花策马奔腾，沈某父亲今日被曝出轨，沈某和其父亲竟同时出现私人会所，背后隐藏了什么？随后，一条热搜猛然窜到了第一的位置。沈某父子与一女子多人运动，其他情人之中竟还有一对母女。小李干得漂亮呀！我都忍不住笑出了声。短短的几个词条都可以让人脑补出整部豪门大戏。翻看着网友的评论，基本上都在吃瓜，呈现一边倒的趋势。这时，一夜未归的沈清晨跑了进来，我将手机收了起来。悲痛与慌乱占据了他全部的表情，他扑到床边：“老婆，你救救我！你不救我，我就完蛋了。”我安慰道：“怎么了？你慢慢说。有人造我的谣，现在暖清的股市都出现巨大的跌落。”我假装疑惑地问：“造谣？肯定是爸出轨的事情，被有心人知道了，顺手将脏水都泼到了我的身上。”见我无动于衷，他继续道：“这种事情以前我们也做过，只要我们出面澄清，谣言就可以不攻自破了。”我看着眼前的这个男人，一阵嫌恶，满心的失望。我们以前是动过舆论，但其中没有一个人干净，爆出来的事情都是他们自己做下的脏事。但台子还没有搭好，好戏也没有收场，不介意再推波助澜一下。我假装着急地说：“事不宜迟，赶紧召开记者招待会。”他喜色浮现，满口说马上安排。走到门口的时候，却突然回头看向我：“老婆，你就不关心他们都造谣的内容吗？”我愣了一下，随后温柔道：“不关心，我相信你，也相信我自己的眼光。”他再次笑了起来：“谢谢老婆。”看着他离开的背影，男人真是一种奇怪的生物。明明心都已经不在我这里了，可如果我不爱他，对他的事情无动于衷，他又会不舒服。我起身开始挑选礼服，准备好好的打扮一下，对一会儿的记者会有些期待。在刚才吃瓜的网友之中，有这样一句：会不会是沈太太很丑？男人有钱有颜，偷吃点无伤大雅。既然想付出，我便不能有一丁点的负面消息。还有一个原因便是，我收到了小李的新消息：苏佩佩的妹妹沈清晨的小情人怀孕了。一般来说，沈清晨不会连续2天不回家。昨天为了陪小情人去医院检查而破例，我给小李发去了一条消息，让他想办法让小情人知道沈清晨准备开记者会，戏台子已经搭好了，可不要让我失望呀。记者招待会上，我一袭高定红裙，气场全开。沈清晨和记者一问一答，说了许多关于暖清新品的问题，最后终于进入今天的主题。请问沈先生，今天的关于您的热搜都是真的吗？这个问题，我想我的太太最有资格回答。
我恰到好处地面露难色，最后还是开口回答：我和先生感情一直很好，除了应酬，他从来不会夜不归宿。我的话音刚落，不等沈清晨面露不悦，大厅的门被打开，一个白色短裙的女孩站在门口，漂亮的眼睛里面蓄满了泪水。沈清晨，你这样做还对得起我和孩子吗？昨天我们才一起做完产检，这里有你4个月的孩子。女人左手轻抚腹部，右手将一叠纸向空中抛去。不用想也知道是产检报告。你知不知道，已经有人将我人肉出来，今天你记者会一开，我就会成为过街老鼠。我不介意你有多少女人，哪怕我永远不能见光，我都不在意，因为我爱你。眼泪恰到好处地落了下来。但我的孩子不可以。这时记者已经将产检报告看完，纷纷转头。沈先生，这位女士说的是真的吗？几十个话筒全部递到沈清晨的面前。我也满眼含泪地看向他，将一个被老公背叛而不知的女人扮演得淋漓尽致。在保安的保护下，我们离开了会场。我先一步坐上车，哪里还有刚才那副柔弱的样子？沈清晨难以置信地看向车里的我：是你？还不算笨，家里等你。我关上车门，让司机开车。后视镜中，沈清晨还是向小情人走去，那个肚子里面毕竟有他的种。对了，那个小情人苏佩佩的妹妹到底叫什么名字来着？算了，不重要，今天的戏还没有唱完，家里的戏才是重头。我才进门，公公的手又扬了起来，被我一把抓住，用力一甩，直接跌坐在了地上。婆婆在一旁扶着，公公嘴里还痛心疾首地说着家门不幸。也不怪他们这么激动，刚才的记者会是现场直播。是呀，遇到你们这样的一家人，我姑娘是倒了8辈子的血霉。我转身看到火急火燎赶来的爸妈，赶快迎了上去。爸妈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出了这么大的事情，我们怎么坐得住？妈妈眼里满是心疼，没来由的委屈冲上了鼻尖，眼泪差一点夺眶而出。面对爸妈的关心，我只能弱弱的回答：我可以处理好的。沈清晨护着小情人回来，我霸气不打一处来，直接给了他一耳光。他还没说什么，他的小情人却直接护了起来，好一对有情人。沈清晨进门跪在了我爸妈面前，小情人却被沈爸、沈妈护了起来。事情已经闹到了这个地步，是我对不起暖暖，辜负了二老的期望。说完，他准备向我爸妈磕头，却被我爸的拐杖抬了起来。别，你这种人的头，我可受不起。沈清晨向我投来求救的目光，我却从来不知道他的脸皮可以这么厚。沈爸一把将沈清晨拉了起来，这些年的窝囊气还没有受够，抓紧离婚。有些人10多年都怀不上，我们沈家不能绝后。沈清晨面色为难地看着我，略显艰难地开口：暖暖，我们这些年情分，公司的事情我也比较熟悉，你看这样可以吗？我们的资产一人1半，如果你不想在公司看见我，我可以按市场价的2倍收购你手上的股份。他说完这一番话，直接把我气笑了。沈清晨，以前我怎么没有发现你脸皮这么厚？这些年你给你爸妈置办的房产，没有10套也有8套了吧？每个月他们俩的花销，少说也有几10万。我爸妈有什么？听到这里，沈妈不干了，话怎么能这样说？你嫁到我们家就应该给我们养老，哪里还有补贴娘家的道理？人要脸，树要皮，出轨的人是沈清晨。我妈妈没忍住开口说了一句：我爸妈在这里，我不想把事情闹得太难看，
我们在一起的时候，你一无所有，如今我只想回收你在暖清的30%股份，其余的东西我便当打发乞丐了。沈清晨的脸色难看起来，你当真要做得这么绝？如果不是你生不出孩子，我至于这样吗？我属实有些无语，那还是我的错了。每个月我都会体检，我的身体很健康。我说着，一边在沈清晨和小情人的身上来回扫视。就在我们剑拔弩张的时候，沈清晨的电话响了。在他走开之前，我只听见沈总不好了，我们资金链断了。几分钟后，沈清晨跪在我的脚边：老婆，我错了，我们不要离婚，我爱你，我会改的，你相信我。说完还开始自打耳光。小情人不干了，愤怒地喊着沈清晨，可我们谁都没有理会他。看着跪在地上的男人，这1分钟我是真的瞧不起他。怎么，资产转移失败，现在没有底气嚣张了？今天这婚离定了，要不你签字，不算之前给你爸妈的东西，净身出户；要不我们慢慢清算，你知道我多的办法是让你1分钱都拿不到。我拿出离婚协议摆在桌子上，沈清晨满眼失望地看着我。程暖暖，你真的爱过我吗？我别开眼，不想看他，也不想回答。这时大门再次被打开，苏佩佩扶着沈爸的情人走了进来。沈爸和沈清晨同时喊了一声佩佩，苏佩佩的目光却第一时间看向了我。我陪阿姨过来找苏倩倩。看着苏倩倩和她妈相识的脸庞，一场世纪大战即将上演。签字吧，给你们3天搬走，这栋别墅在我名下。苏倩倩走到沈清晨面前，老公，我苏家的钱足够你东山再起了。本来想看他们撕起来，现场吃瓜，爸妈在，这个愿望实现不了。回到爸妈家，看着他们小心翼翼地顾着我的心情，心里又暖又不是滋味。就在我准备进行下一步计划的时候，我收到了小李的消息：程姐，我去的时候，苏倩倩已经知道了沈清晨要开记者会的事情。知道这件事情的人绝对不会多。想起之前苏佩佩的那个眼神，或许后面的计划不用我亲自动手。和沈清晨离婚后的这2个月，我都泡在了工作里面。经过沈清晨出轨的事情，暖清受到了极大的影响。毕竟以前许多的作品都是以爱为主题，要打好这次的翻身仗，必须做出巨大的改变。3天后的设计大赛，如果激不起水花，便是致命打击。看着设计稿上的黑色婚纱变成一件又一件的实物，心渐渐地安宁下来。也是这一段时间的沉浸创作，让我真正认识了自己。我很喜欢这样的自己，和爱沈清晨时的压抑不同。这样的生活，我感觉到连空气都充满了自由。偶尔还是会有关于沈清晨的事情传到我的耳朵里面。我们离婚半个月后，沈清晨的倩影工作室成立。当时的记者招待会很隆重，剑指之后的设计大赛。我从来没有小看过沈清晨在设计上的天赋与创意，但一个情感不干净的人，注定会被拖累。1个月前，因为沈妈对苏妈动手，连累苏倩倩流产，孩子没有保住，沈爸要离婚，沈妈求到了我这里。看着沈妈更加沧桑的面容，如今这种情况，她哪有一丁点的胜算？苏妈保养得宜，绝对称得上风韵犹存的美妇。如今沈清晨也还要靠着苏家的经济支持，莫名就对她产生了一些怜悯，还是帮她找了律师，希望她能拿到自己应有的那份。半个月前却突然传出来，沈清晨涉嫌非法集资，直接被关了进去。这消息在圈内闹得沸沸扬扬。
好像是说沈清晨接受不了现在工作室和暖清的差距，准备一口气将工作室的规格提上来。他也相信自己的实力，一定可以在设计大赛上拔得头筹。可苏家的钱根本就是杯水车薪，他们还套现了房产，也还不够，最后自己把自己玩死。沈清晨即使胆子再大，也不会如此。我总感觉其中有些东西被大家忽略了。猛然间，我想起一个名字，苏佩佩。如果这其中真的有他的手笔，他到底是敌是友？他的目的我始终没有想明白。手机传来提示音，许久没有联系的苏佩佩的聊天框亮了起来，一段录音分享，居然是沈清晨的声音：“妈，就委屈你一下，之后的事情谁也不知道会发展到哪一步，我们总要做好最坏的打算。”接着是沈爸的声音：“是呀，媳妇，我们总要留得青山在。你带着我们剩下的房产离婚，苏家的母女，我们现在还要供着。”沈妈弱弱的发声：“我不懂这些，这样如果真的可以帮到你们，我就去做。”沈清晨继续道：“妈，你去求成暖暖，让他给你找离婚律师，刷点存在。如果之后我们真的出什么事情，半个月之后你去找他，就说你现在很怕，让他收留你。钱留在手里会贬值，你让他帮你理财。”录音到此结束，看到门口站着的沈妈，我微眯起双眼。这一家人是真的对我十分了解，将我的心软利用到这个地步。既然如此，我便成全你们。我热情地向沈妈迎了上去，不等她一哭二闹，我直接带着她进了别墅，将人安顿在客房。设计大赛结束之后，我再慢慢地算这笔账。设计大赛当晚，一切如火如荼地进行着，顺利到我都觉得有些恍惚。站在领奖台上的时候，聚光灯下，所有人的赞美与认同，久违的成就感包裹着我。请问您设计黑色婚纱的灵感来源是因为婚姻的失败吗？我轻轻地摇头，不可否认，我的婚姻失败了，但这不代表我对爱情的失望。洁白的婚纱是一种极致的浪漫，而这次的灵感也同样来自于浪漫，不过不是满心雀跃的爱念，而是一个人对爱情向往时的孤寂。我向往爱情，向往婚纱，却不再期待婚姻。爱就应该是它最纯粹的模样，但婚姻不是。这些话语不是我准备好的说辞，却是我内心最真实的想法。片刻的寂静之后，不知道是谁带头，轰鸣的掌声响起，而我在人群中看到了苏佩佩的身影。我的人生已经开启新的篇章，或许是该见一面了。设计大赛完美落幕，苏佩佩在出口的地方站得很显眼。我向她走了过去，淡笑道：“喝一杯。”她亲昵地挽上我的手。我以为你再也不想理我了。是有一点不想理你了。暖暖看着他有些娇嗔微怒的模样，也不忍心再逗他。说说吧，你干的那些好事。点杯咖啡吧，听我讲个故事。好，故事的开头挺俗套。一个农村小伙子结婚之后去到城里面发展，一走就是15年。他不知道自己的妻子已经怀孕，后来生下来一个女孩。男人知道之后，也只是按时往家里打钱。女人顾着家，照顾小孩老人，十里八乡都要说句好。直到女人积劳成疾去世，男人回到乡里接走了一家老小。老家的人一直想不明白，为什么男人能够15年不回家。原来在进城的第1年，男人便有了家。女孩跟着自己的父亲来到城里，大家都嫌弃她土里土气。女孩自己看着光鲜亮丽的继母和继妹，自卑的感觉将她淹没。
高中的时候，她喜欢上一个男孩，男孩很帅很温柔，女孩觉得暗恋就够了。毕竟在她的眼里，他们是云泥之别。一天，男孩子向她表白了，女孩高兴了许久许久。在女孩的生日派对上，男孩牵着继妹的手，男才女貌的一对。他说向她告白不过就是因为一个赌约。他说他的初恋从来都是苏倩倩。苏佩佩将名叫血色蔷薇的鸡尾酒一饮而尽，脸上是盖不住的悲伤。没错，故事中的女孩是苏佩佩，男孩是沈清晨。如果这是这样就算了，谁还能没点青春的爱而不得？可他们不应该在我爸准备将大多数资产留给我的时候，对我爸下黑手。暖暖，你知道吗？我爸他该死，但动手的人不能是他们，他亏欠的人是我和我妈。可他们居然因为父亲准备立的遗嘱，在医院关掉了我爸的呼吸机。这件事情我也是后来才知道，在那对狗男女见面之后。在我爸走了，这个世界上除了你，我便再也没有亲人了。我有些心疼地开口，所以当你知道沈清晨和苏倩倩滚到一起的时候，介绍了苏妈和沈爸认识。苏佩佩点点头，我本来准备慢慢的来，我没想伤害你。但当你快刀斩乱麻的时候，我知道我可以放开手脚的去做想做的事情了。我告诉苏倩倩，想维持现有的生活必须抱上大腿，所以她有了孩子。我告诉苏倩倩，沈清晨想要甩掉她，开记者会，所以她去了现场。当我带着苏妈去到你家，就为了让你能顺利离婚。后来我激起了沈清晨的不平衡，让他走出了毁灭自己的一步。我起身走到苏佩佩的一边坐下，将她抱在了怀里。他们都是罪有应得。佩佩，谢谢。肩膀处传来一阵温热。天道以万物为刍狗，看似令人不舒服的话，却是最真实的写照。老天看似的不公平，却是再公平不过。因为每一个人他都不曾在意过，自己的命运总要自己去争一争。突然，苏佩佩顶着微红的眼起身，还剩最后一个人，你打算怎么办？我忍不住笑了笑。他们不是指望靠这最后的青山翻盘吗？炒股是条不错的路。看着佩佩破涕而笑。亲人分两种，一种与生俱来，一种自己选择，总归都需要珍惜。抬头蔚蓝的天，衣碧如洗。今天的阳光真好，晒得人心里一片暖阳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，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